朋友你好，欢迎回到碎片记忆频道。今天是2022年6月10日，开始我们今天的第二个视频。先来鸣谢宋秦昊，谢谢。同时感谢所有一直以来鼓励我们的朋友们，谢谢你们。咱们来看今天的爆点新闻。美国宣布一项新的10亿美元的军事援助计划，其中细节部分就很有信息量。其中包括6500个反坦克系统和1.5万个毒刺导弹，2万发反坦克火箭弹，108门 M777 榴弹炮，22万发155毫米口径的炮弹，121架凤凰幽灵和700架弹簧刀察打一体机，200辆 M113 装甲运兵车，数百辆悍马，4个海马斯系统，20架米17直升机。这可是相当有意思的，咱们一样样来分析。一，反坦克导弹数量相对不多，估计呢是生产计划来不及调整的缘故。美国虽然生产力潜能巨大，但调整生产线呢还是需要时间的。二，单兵防空导弹管够，15000个毒刺导弹足以让乌军一线作战单位把他们目视所能发现的所有空中物体都揍下来。估计有朋友要问了，在俄空天军十分拉胯，不敢进入乌克兰领空，只敢远远地发射导弹的今天，有必要给这么多的毒刺吗？有啊，真的有。现在俄军作战越来越依赖无人机，没有无人机，俄军就无法随行日常侦察和落点校射任务。因此呢，这么多的毒刺其实是奔着俄军的无人机去的。消灭足够多的俄军无人机后，俄军就会变成聋子和瞎子，无法高效实施进攻作战。三，铺天盖地的反坦克火箭弹。这玩意儿美国有庞大的库存，在乌克兰战场上士兵们也是非常欢迎它。虽然并没有足够的俄罗斯装甲目标可以用来摧毁，但是拿来打打俄军的伞兵游泳、破烂工事也是很好用的。特别是近距离巷战时，反坦克导弹需要反应时间，往往是打上去不爆炸。火箭弹呢，反而没有这些毛病，只要打上它就炸，哪怕不能击穿正面的主装甲，也能把炮塔和底盘上的外部观瞄监测设备打坏，俄军装甲目标就只能撤退。四，108门 M777 榴弹炮和22万发相匹配的弹药。之前美军是给了90门 M777 和相匹配的弹药，结果这成为所有外援武器当中最受乌军欢迎的明星兵器。乌军将士十分喜欢 M777 的高精度，称第一次校射第2发就能准确命中，比之前用的苏制火炮精确10倍，2发炮弹可以干20发苏制炮弹的活。这为后勤和仓储节约了大量的成本，所以这次美国再给108门，足以装备3个独立炮兵营。如果集中使用呢，就能改变一个战役宽度的火力对比。乌军是一定乐开了花，当然墙内军事博主们又要念叨拱火，要知道这可不是拱火，这是急火。五，800多架察打无人机。我们在之前的视频中提到过，乌军其实尚未准备好察打无人机的用法，而且呢，美军给的太少，似乎过于鸡肋。但这次美军一下子给这么多，就可以产生一种非常铺张的用法，也就是拿弹簧刀或者凤凰幽灵当火炮校射无人机使用。首先派出他们侦察大概敌军火炮阵地的位置，然后呢，配合己方的火炮校射。等敌方火炮阵地陷入一片火海后，再下去补刀。察打一体机约40分钟的续航时间足够完成这样的操作，这对目前已经开始缺乏无人机但飞手充足的乌军来说，绝对是雪中送炭。万一不幸这察打一体机飞往敌军的过程中看到某些肩上扛星的俄国将领，那我们马上就可以庆祝俄罗斯阵亡将军足球队又增加预备役队员了。6，200辆 M113 装甲运兵车和数百辆悍马。
目前俄军火炮占据绝对优势，对暴露在外的人员和轻装甲目标造成很大威胁。这样的情况下，再让单兵毫无防护的在外面走，就显得非常不珍惜宝贵的步兵。因此，这些装甲车将提升人员防护水平，有效降低因对方炮火造成的减员数量。4个海马斯系统，不得不说，给的这些海马斯数量还是太少。希望美国能够为他们提供一些高精度的弹药，用于打击最重要的军事目标，比如炮兵雷达、车载式防空导弹系统、大口径榴弹炮和自走炮、多管火箭发射车和关键运输线上的桥梁、隧道、敌方高级指挥部等单位，发挥好他们的射程优势，起到四两拨千斤的效果。20架米17直升机，之前已经给了17架，现在呢再给20架。俄罗斯外交部又要骂美国既没良心也没契约精神了。骂就骂吧，对付专制独裁流氓政权就得有对付他们专门的办法，被流氓骂是对好人的恭维。总的来说，对这批武器的判断是，他们较好地适应了目前乌军的实际战场需求，并能在乌军的每个关键弱点上都进行加强，对乌军的战斗力增长起到了倍增器的作用，让俄军是越来越头疼。并且在不久的将来，预计还有70亿美元的一揽子计划，其中呢将包括数十个海马斯远程多管火箭炮，这可是真正的大杀器。另外，美国的坚决的支持对其他西方国家来说是很好的榜样，能够让他们更加坚定地团结在乌克兰的背后，共同对抗邪恶，确保和加速乌克兰的全面胜利。比如法国，马克龙自从前不久讲了不该讲的话以后，今天态度有所缓和。毕竟谁是敌人谁是朋友总该分清楚。法国计划向乌克兰提供更多重型武器。根据欧洲电视一台的报道，法国总统马克龙可能会同意再交付6门凯撒榴弹炮。乌克兰早些时候收到了同样数量的榴弹炮。前线的乌军将士呢也很喜欢凯撒，称仅仅6辆凯撒已经在最近击毁80多个俄军目标，其中多数都是俄军的火炮。最近法国更是将凯撒155毫米榴弹炮使用近炸引信炮弹交给乌克兰，这将在俄军阵地上空制造恐怖弹雨，对步兵进行高效杀伤。根据爱丽舍宫网站的一篇帖子，在电话交谈中，法国总统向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询问了前线的最新进展，以及乌克兰对军事装备、政治和财政支持以及人道主义援助的需求。声明中说，马克龙告诉泽连斯基总统，法国仍会动员起来满足乌克兰的需求，包括重型武器。另外，马克龙和泽连斯基同意就乌克兰申请加入欧盟的问题保持联系。正如泽连斯基昨晚讲话中所说，乌克兰继续在所有欧盟国家积极开展工作，因此在西方、在东方、在北方和欧洲，我们国家候选资格的情况在这些国家都能得到同样的感受。他说，大多数欧洲人支持乌克兰的一体化，如果欧洲人支持他，那么对一些国家仍有疑虑的政客不应该反对人民、社会和欧洲历史的进程。对此呢，估计复旦大学的沈教授又要表示不解了。前不久他说，泽连斯基对这些西方国家说话时的语气就好像已经当上了酋长一样的霸道。有些可悲啊，堂堂教授竟然完全不懂西方国家的意识观念。西方国家能和睦相处，不是因为礼让和气，也不是因为利益攸关，而是共同的观念。在这种观念基础上，吵架是日常，妥协更是日常。那些抬头只能看到巴掌大一片天的家伙，那些被锤子敲了还觉得不过瘾，3天2头期望再次被锤子敲的脑子不好使的家伙们，怎能理解这表面吵闹背后的高度的文明呢？
另外，根据乌防长列兹尼戈夫披露，北约援助的先进武器在西方政府没有做出正式援助决定之前，乌军已经开始接受这些武器的培训。因此，乌克兰省略了从获得新武器到实际用于对抗俄军的时间。一些培训从3月份就已经展开了，并暗示某些类型的武器援助并没有公开，但它们已经被乌军使用。正如我们开头爆点新闻所说，美国已经宣布向基辅提供4套海马斯火箭炮系统，射程约为80公里。乌克兰人曾多次要求西方提供更多的远程火箭系统。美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上将周三表示，华盛顿希望在确保乌克兰士兵掌握这些系统后，再向他们提供更多数量。此外，英国已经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类似的多管火箭炮系统。可是令人大跌眼镜的是，德国政要又拖后腿了。德媒确认，德国不会给乌克兰提供 M270 多管火箭炮，理由呢，竟然是因为没有英美两国的更新软件。因此，可提供的时间可能或许没准，说不好也不好说，也许大概会是大约在冬季。见过恶心人的，没见过这么恶心人的。不想提供就直接说好了吗？等到冬季，或许俄乌战争都结束了。其实呢，德国能否提供 M270 并不是决定此次战争胜负的关键。能提供当然好，提供不了也没关系，只是德国没有担当，惺惺作态的样子着实的不好看，难怪英国是死活都要脱欧。前几天，韩国议会代表团访问了小镇布查，成为到访该地的唯一的亚洲国家代表。很多强国军事博主觉得棒子国小，但是现在看来，人家格局一点不小。现在理解为什么韩国开9能在全世界卖出1000多台，而世界的老二的更先进的自行火炮却颗粒无收。拳头大，国土辽阔， GDP 高，有时是没用的，融入才是关键。好，以上是本期视频与您分享的内容，感谢您的耐心观看。这里是碎片记忆频道，咱们下期节目再会。